我们这里有枪走火了，不好，那里有两个人，他们可能听见我开枪了。下面有枪刃，下去看看。 他们过来了，我还是先找一个地方躲一下吧。哎，那个小子不是跑这儿来了吗？怎么没看见人啊？不知道啊，可能是遇到一个挂了吧。不好了，毒来了！哎，怪了，这里怎么跳不过去啊？可能遇到空气墙了吧。 怎么这下又跳过来了？我操，吓死我了！不好，刷毒了！不好，他们过来了。我还是先找一个地方躲一下吧。 小子不是跑这儿来了吗？怎么没看见人啊？哎，怪了，这里怎么跳不过去啊？我操，吓死我了！不好，刷毒了。